警员查看了布莱恩女儿的脸书账号，发现女孩的最后一条状态就发于她失踪的那天，写的是布莱恩的律所给她跟她的哥哥准备了一本秘密影集。作为给她父母的结婚纪念日礼物，警员联系了布莱恩的律所，发现根本没有这回事，也就是说劫匪不仅知道布莱恩家的纪念日，还知道如何联系到这两个孩子。看来这个人跟布莱恩家的关系非常近。这时候警员调查出布莱恩刚刚兑现了他们夫妻共同持有的股票，价值约100万美金，还提供了所有的银行账户。雷德尔问是不是为了筹赎金。 警员说可能不是，因为他还查了他们家所有人的近3个月的信用卡账单。他发现布莱恩有一张卡有些可疑的支付记录，3周前他曾在一家商店里购置了2个5-5加仑的黑铁桶，还有一台预付费的手机。这听起来就像是布莱恩为了骗取夫妻共同财产而导演的一场绑架，可为了钱杀害自己的两个孩子，真的有人会这么狠毒吗？这时候布莱恩的妻子打来了电话，因为绑匪又联系他们了。电话里，布莱恩要求绑匪让他听听孩子的声音，要不然他就拒绝支付赎金。于是绑匪让女孩接听了电话。 这让雷德尔也放下了心。女孩还活着，他们还有机会。这时候，警员调查到，布莱恩用来买桶的那张信用卡在3周前就已经挂失了。虽然不能完全证明不是他买的，但账单出来的时候，他正在法庭上帮人打官司呢。也就是说，之前怀疑布莱恩是劫匪的思路可能有误。那绑匪到底是谁呢？案子又陷入了僵局。这时候，一直在排查布莱恩受理过的离婚案的普罗友大发现，他发现有一起离婚案的文件要比正常的薄很多。这位离婚案的当事人名叫杰西，而文件之所以这么少， 是因为杰西根本没提交任何的文件，资料里显示，布莱恩曾帮助杰西的妻子申请对他的禁止令，而这之后警察有2次把杰西从他妻子家带走，文件上还记录杰西一共有58支枪，其中16支是步枪，看来杰西确实有很大的嫌疑了。雷德尔把杰西的妻子找来警局，通过女人的陈述，雷德尔了解到，布莱恩帮助他从杰西的手里争取到了2个孩子的抚养权，这让杰西非常愤怒。而更加可疑的是，就在前2天，杰西还给了他2万美金，说是2个孩子1年的抚养费。 而他希望可以时不时的来看看2个孩子。雷德尔问他知不知道杰西现在住在哪里，女人说他跟他的父亲一起住在房车里，他们经常移动，所以想找他们很不容易。当得知雷德尔他们要找杰西和他的父亲的时候，女人告诉雷德尔要小心，因为杰西的父亲要比杰西更加暴力。虽然在系统里找不到杰西的住址，但警员却查到杰西一直在一个叫戴尔的人开的店里买枪。于是警员来到戴尔的店里，警员让戴尔通知杰西来店里拿货。于是很快杰西就来到了店里，警员直接逮捕了他。 他们还在杰西的车上发现了一袋子的现金，比起4个步枪弹壳。看来杰西极有可能就是绑匪。可当检察官问他绑架的女孩在哪里的时候，杰西却装傻说他听不懂。他还告诉检察官没有证据，他们什么都做不了。可时间紧迫，他们必须尽快找到女孩。于是检察官把杰西交给了警员，警员解开杰西的手铐，他一边撕开自己的衬衫，一边说杰西袭警。之后他就开始自卫，他告诉杰西如果不告诉他女孩在哪里，他现在就可以让他为女孩陪葬。于是杰西终于妥协。 他开车带着2名全副武装的警员回了家，看到杰西吞吞吐吐的样子，他父亲就知道杰西肯定是被警察抓住了。男人直接开枪结果了杰西，之后趁着警察还没从车里出来，他跑回了房车。雷德尔通过热感监视器探测到女孩正躺在房车里，于是警员直接一通横扫撂倒了藏进房车里的男人。之后警员进到车里，越过被击毙的男人，救出了被关在箱子里的女孩。2名绑匪都被击毙，女孩也被成功救出。雷德尔把布莱恩夫妇叫到了警局，告诉了他们整个事件的经过。 也许他们暂时还接受不了儿子的离开，但好在经过警员们的努力保住了他们的女儿。